来晚了，很抱歉。然后虽然说晚了一点呢，但是希望呢，今天一切都不会太迟。要把所有的热情、所有的爱和你们在今天晚上一次的分享，你们说好不好？接下来这首歌呢，是五月天呢在年纪里面呢算是非常老的一首歌。我看现场呢有很多朋友，然后带着这个合家都来到现场。就是爸爸妈妈带着小孩，有可能呢，小朋友出生前呢，这首歌都还不存在。如果你会唱的话，请你和五月天一起大声的唱这首歌 ，Come on。